你们听过最恐怖的歌是什么歌呀？我听过最恐怖的歌是伍佰的《挪威森林》，不仅要摘下，还要融化。让我将你心儿摘下，试着将它慢慢融化。对不对？我觉得应该是那个小虎队的《爱》，因为要把你的心、我的心串一串，那得有多疼啊！把你的心、我的心串一串。都不对。我听过最恐怖的歌是《单身情歌》，每一个单身的人都要砍头。每一个单身的人得砍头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就是春天里的青草，秋天里的飞鸟，爱情海汹涌的波涛。想与你一起在风中自由奔跑，面带着微微笑，把烦恼统统。哎呦我的妈！喝瓶雪碧，不要。来，喝罐红牛，说了不要。来，喝瓶矿泉水，不要。你这样对我合适吗？如果不远不近，合不合适？你问你老婆。滚！这年轻人，我靠！叮叮叮！老板，西瓜怎么卖？两块一斤。帮我称上这个。六斤，一共12块。六斤啊！对，你给我换个小的吧。这个5斤，10块。行，帮我装起来吧。美女，还没给钱呢。给什么钱？嗯，西瓜钱啊。西瓜是我那大的换的。大的你也没给钱啊？大的我没要，我给什么钱？哎，对呀、啊，本来就是。哎呦我的妈！暖阳下，我迎芬芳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桥上，你父亲。